这边右水边古村，这条弯弯曲曲的桥墩，就是重建后的长桥。长城呢是西湖三大情人桥之一，以前常常的长桥呢位于西湖的东南角，早失在湖北两家顶桥。大的的他就打了一阵长板，桥错。在陈良山与祝英台在杭州让张书院读书的时候，祝英台的父亲来信催婚，梁山伯与祝英台非常的不舍。他在起床的时候，他就会。 ถ่ายรูปมืดก่อนถ่ายรูปไปแล 这边是西湖边最少的一个公园，别在那边呢更绝对发，对方呢个是杭州的市花，所以呢这里又事发公园做成选。

I'm <laughs> just <laughs> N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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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苏堤，苏堤的全长二点八公里，現在現在在現在大大是杭州市最著名的在杭州的官发动从吴中区起始，有钱桥湾结束，在苏堤上的这了一段吊桥，西从大井桥，东到一塘江大桥、左安桥、三间桥、东浦桥和桥，江、啊、桥。一桥